我喜欢这种质感，而且骑起来就像电动车一样顺啊。双缸360度曲轴，铁踏板，这你受得了吗？没错，今天要带大家一起骑行体验的，就是我们面前的这一辆无极的 SR450X。感谢济宁无极机车旗舰店提供的试驾车辆。好的，兄弟们，咱们现在穿戴好咱们的装备，然后就把这辆450骑起来啊！虽然它叫450，但是它的实际排量只有398。OK， 跨上来。哎呦，这个我现在只能2个脚尖着地，然后如果单脚的话，可以做到全脚着地啊。然后咱们捏着刹车打火，好，让它前点热一下车啊。然后这边咱看一下，远近光、手把加热、座椅加热，还有这个这个按钮哦，这个是它的电动风挡的升高和降低。但是它这个逻辑是往下按它是升高，然后往前推是下降。这个逻辑是不是有点反了？好吧，然后这边是它的一个双闪啊，双闪还有这个声音，你们能听到吗？这有点像那个电三轮倒车的声音。转向灯也有声音，确实是有点像那个电三轮的声音。然后这边是它的座筒，还有 mode，mode 我现在是 normal。Sport 一共就2个，咱先从 normal 开始试吧。然后这边是它的雾灯开启。OK， 整个现在怠速的话没有什么震动，你敢信？而且整个声音也非常的小啊。后视镜 OK 没有问题。然后这边是它的一个可以调回弹和压缩阻尼的一个前减震。哇，不错不错。OK， 咱们走，轻给油，看一下多少转？2000多转，不到3000。2000多转不到3000转就有动力的结合了。哎呀我去，这个打转向灯不是兄弟们，这个打转向灯有点让我社死。为什么要弄这么个音效 ？OK， 然后骑起来的话好顺呀，好舒服呀这个车。我感觉这个动力的平顺性跟我的电摩差不多，兄弟们，真的，我毫不夸张的说，真的很平顺。它这种双缸加上 CVT 的这种传动结构的话，哇，确实平顺，兄弟们，确实平顺，不错啊，不错。我在市区多感受感受，好吧。然后包括整个震动给我的感受，哇，几乎就是没有震动，真的非常，震动控制非常的优秀，兄弟们。然后呢，它这一次这一辆SR450X，它的定位呢是一个轻度的 ADV 踏板。然后我看他们官方称，这个车的一个取向是631取向。给大家解释一下什么是631。我当时刚听到这个什么631，我也是一头雾水啊。631什么意思呢？就是60%的通勤，30%的公路和1%的越野非铺装的一个取向啊，好吧，净整这个这个老暗语是的，大概是2000多转不到3000转就会有一个动力的结合。哎呀，这个打转向灯真的有这个声音啊！我觉得虽然它声音呢比较的是吧，但是有一个什么好处，就是你只要听见它，你就会迫不及待的想把这个转向灯给它关掉。是的，因为哇，这个声音真的好社死呀！包括整个刹车这个手感也很线性很线性，这个刹车手感。
它好像还有这个怠速会下降啊，兄弟们，你看现在怠速只有1000多。走。哎，然后它还有这个后视镜上还有这个，哎呦我操，我的运动相机掉了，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，我的运动相机现在在拍天上啊，兄弟们，这个风挡啊，在这个架了咱们的这个运动相机之后，它可能这个稍微有点软，因为咱们的运动相机呢确实是比较的沉啊，兄弟们，而且整个减震就那种糯糯的啊，很有韧性的那种感觉啊，兄弟们，这才是大踏板该有的一个动力表现嘛，这才对呀。哦，又平顺又有力啊，兄弟们，真的我感觉比咱们的单缸踏板确实来的要舒服啊，兄弟们。而且它后边有一个腰靠啊，有一个腰靠，我这样双腿蹬在前面，然后腰倚的那个后面，哇，非常的舒服。我喜欢这种质感，而且骑起来就像电动车一样顺啊！这个行驶质感真的棒，真的优秀啊，兄弟们！整个怠速你看，后视镜也不抖，然后这边它有，因为它有毫米波雷达嘛，所以说它在这个镜子上会有一个黄色的一个小标识，如果你的后方有车或者有啥的话，它能够给到咱们一个提醒啊，很不错。因为它这个风挡确实比较软，兄弟们，比较软，你可以看。这个也情有可原嘛，因为咱们如果有震动的话什么的话，如果它的材质硬的话，很有可能就会把咱们的风挡震裂啊或者震碎。所以说这种材质取向，我觉得也没什么问题啊。哎呀，这小车超个车很从容啊，这个小踏板，这个小踏板在市区超个车那个动力啊，只要转速上来之后，那个动力呜，就是很线性的那种，兄弟们，它不会像咱们的这个电摩的话，你就是给下去油门的那一刻，它这个扭矩就会爆发出来给到你。这个的话，它还是咱们的一个内燃机的特性，它的这个动力呢是随着咱们的发动机的转速啊，然后逐渐释放出来的，就是整个动力释放的是非常线性的，兄弟们啊，是这样一个动力表现。你看，走，哦，太从容了，哦，要打这个音效的转向灯，太社死了，这像话吗，兄弟们？这转向灯这个音效，一言难尽呀！真的就是这个转向灯的音效，你只要开了转向灯，你绝对不会忘记关掉它，兄弟们。因为这个转向灯，我觉得真的还不是不弄转向灯的音效。踏板95，走你！稍微一等。哎，我找找哈。也没有。小豆包，让豆包给你看一下。行。小豆包，上面有解锁啥的吗？它这个是解锁这个座筒的。再稍微一等。好尴尬。有钥匙啊？它的钥匙逆时针旋转钥匙。它没有钥匙孔呀？没有吗？没有，它是无钥匙启动的。这是个新款的车，没弄过。喂哥，怎么打开油箱盖啊？俺研究半天没研究明白。油箱盖我跟你说了，你先停下车。停下了。停下车，那个油箱盖我关了钥匙。关了，给它关机吗？啊，关一下就行，对一下就行。然后油箱盖往上掀了。哦，就是它开着的时候弄不解不开是吧？对，你开的时候都解不开这个。哦，我说呢，我以为必须得那个什么了。关火了没关那个，是吧？啊，就是它必须得关机的时候才能打开。关闭之后才能。
啊，我以为必须得解锁之后才能，太尴尬了，兄弟们，尴尬的我要想找个地方钻进去了。不是他这个，哎呀，被自己笨的。他这个为什么必须要断电才能解锁呀？人家一般不都是要通电才能解锁油箱盖吗？我的这个，我就是默认它就是必须要通电的状态下才能够解锁呀。那，谁知道它这个是必须要断电才能解锁？这个操作逻辑啊，好吧。OK。啊，我现在能感到整个风都是往我头顶上过的，兄弟们啊。然后它风挡的话，它最高也就是跟咱们的视线齐平这样一个情况。然后导的风正好呢，就是往上导的。啊，我这样稍微低一点的话，就基本上感受不到风噪了。你们也可以听一下现在的一个风噪表现。然后咱们把这个风挡给它降下去。你们来听一下，现在是把风挡降下去，我感觉整个风呢是能够吹到我镜片往上的一个位置啊。整个这个小减震的感觉不错啊，这个小减震就是很韧的那种啊，它也不会说是那种过分的软啊，是这样。好 ，OK， 咱们掉头。这个后轮的 ABS 出现的还是比较早的，兄弟们，后轮的 ABS 出现的还是比较早的。我感觉我后轮是没怎么用力刹车的，可能因为我在捏前刹的时候，它把整个重心全部挪到了前轮，后轮的话重量分布太少了，所以说非常容易抱死，所以说它就出 ABS。不错，这个小踏板非常适合摩旅啊，兄弟们，我感觉这个踏板真的摩旅应该特别舒服。好的，兄弟们，又来到了咱们的妙试驾场地，在这里呢，先浅带大家感受一下这辆车。我去，好灵活！哇，我去！你就感觉这个车特别轻，特别的听话，而且整个倾倒速度很快。就感觉这个车特别愿意跟你的方向，特别愿意跟着你走，兄弟们，这个操控灵活性我真爱了。接下来咱们停下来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它的静态配置。